要一个冰美式，你们这儿这个咖啡渣油还剩吗？谢谢。这个咖啡渣给它烤到颜色变浅了，然后给它盛到旁边的小碗里边，给它放冰箱里边，可以这么时不时的除味用。抓一把，给它放在猫厕所里边，也可以除味。像家里边吸尘器还有洗地机臭了的，你把这个都倒在地上，然后再拿机器给它吸了。等它自行洁完，我一般静置一宿，基本上就什么味都没有了。前提你得保证这个污水箱是空的。前两天我拿这个吸轮这泡尿弄得特别骚。今天除味儿，然后这个角落是我放我们家所有清洁用品的一个地儿。这个除螨仪我特别喜欢，当时我在网上找了好长时间，只有它这个是无线的，但是现在无线的已经很多了。当时我找了好半天，只有它是无线的。还有它吸起来啊，它是有一个尘螨指数的，这个数越低就表示你的床越干净。这样的话，我心里边有点跟之前我都用洗地机这个多合一的刷头，特别难用，劲儿根本不够，吸床根本吸不干净，千万别买。买个单独的除螨仪吸床，还带紫外线灯。虽然这个牌子名气不大，但是我对它印象挺好的。然后就又买了他们家的扫地机器人，这种待机站的我就不用每天倒垃圾。这个尘袋我3、4个月换一次大概。然后拖地，它不是一口气把这个地拖完，它是拖一半，这个拖把脏了，它先回来把拖把洗一遍，然后再回去继续拖。缺点就是它这个刷子实在太传统了，不是像其他的一样可以伸缩，这样扫一些角落的时候容易有一些死角，这个可以改进一下。还有就是基站这个水盘一定得过段时间就得清洗一下。拖的时候它用的是这个60度的温水，这样一些蔫子麻哈的东西也可以给它洗干净了。我一般就出门之前给它启动了，回来能收拾的个大差不差。但这个模式千万别选那个边扫边拖，一定得先扫再拖，最好是扫2遍，不然的话就是一滩泥了。现在我们家猫拉粑粑，经常把猫砂抛的外面都是。我打算再买一个那种可以自动集尘的吸尘器，我看美的的那个新出的1000多，好像还挺便宜的，回头我买回来体验一下。